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6月17日，欢迎收看第三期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五月的中美高级别磋商之后，中美谈判已经陷入僵局，外界都在期待中美两国领导人能像2018年阿根廷 G20 会晤那样，给贸易战带来转机的可能。针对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和美国总统川普是否会在 G20 大阪峰会期间举行会晤的热点话题，北京时间6月17日，中国外交部发言人陆康表示，我们的表态目前没有变化。确实，一段时间以来，美方多次提出希望安排这一会晤。如果有消息，我们会及时向大家发布。关于川普和习近平如果见面是否会提到香港的事情，陆康表示，在中外交往过程中，有些外国领导人出于真心想了解中国国内的一些政策情况，只要是善意的，中方对加强沟通，向有关方面表明我们的政策考虑从来持开放态度。但如果任何人先入为主的带着偏见的对中国国内事情，包括中国香港特别行政区发生的事情无端指责，甚至想借此干涉中国内政，中方坚决反对。过去两周，美国政府不断在谈六月底习川会的可能性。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主任库德洛6月13日称，川普总统已经表明了他对习川会的强烈愿望，但两国领导人的会晤尚未正式安排。库德洛还提到，川普已经表明了如果川习会不举行可能会有后果。白宫发言人吉德利6月13日在接受福克斯新闻频道的采访时也提到，川习会很有可能在日本举行，但尚未有实际时间表。川普本人则在6月10日和11日接连称自己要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会晤，并强调两人关系很好。事实上，上至美国总统，下至白宫内阁高官，美国政府释放出来的信号是美中两国领导人会在G20 峰会期间会晤，但北京一直讳莫如深。中国外交部6月17日再次重复立场，如果有这方面的具体消息，我们会及时发布。中国官方的这种表态引发了网友的热议，有万维网友留言表示，中国人嘛，要面子，当年大清割让香港是这么说的，经大清皇帝恩准将香港一岛给予大英国君主，祭祀后世袭主位者常远距守主掌，任便立法治理。看到了吗？割地赔款还要说是恩准，如今习帝打算恩准点川普啥东西呢？中国电信巨头华为由于其增长迅猛的智能手机销售，去年的公司总销售收入超过1000亿美元。不过它在今年1月预计2019年将面临困难。华人创始人任正非6月17日说，未来两年华为每年的销售收入将比预期减少约300亿美元，到2021年才可能恢复。他还警告说，美国政府的制裁令华为智能手机销售骤减40%。这是华为首次对美国制裁冲击的影响做出量化描述。任正非周一再次把受美国制裁的华为比作一架弹痕累累的飞机，同最近华为高管对自己技术实力的乐观相比，任正非的评论略显悲观。任正非在华为总部说，华为没有料到美国禁令带来如此严重的影响。他还指出，美国除切断华为的零部件供应链，还禁止华为参与许多国际组织，不让华为和一些大学合作，不能使用有美国技术成分的产品，甚至还禁止华为同包含美国技术成分的网络衔接。任正非表示，华为对川普政府决心采取极端手段对付华为感到意外，我认为双方都会蒙受损失，会两败俱伤。美国总统川普正在协调盟国和其他国家在全球范围内努力把华为排出 5G 移动网络。华为是世界上主要的网络设备供应商，许多公司警告说，放弃华为转用其他供应商为时已晚，会令他们蒙受亿万美元的损失。报道说，美国硅谷巨头因封锁华为面临巨大潜在的损失，他们正在悄悄游说川普政府，希望能够放松对中国电信巨头华为供应的禁令。华为公共与政府事务部总裁办副总裁解释说，他们在按自己的想法行事，对于许多美国公司来说，华为是他们的主要客户之一。他说，一些美国公司失去中国市场，后果是灾难性的。一些分显示和美国企业也正密切观察下周在日本大阪举行的 G20 峰会，期待川
川普与习近平就中美贸易谈判发出信号。周一，数百家美国企业、贸易团体和个人警告说，若华盛顿继续就中国进口产品征税，美国消费者将成为最终的受害者。去年，华为偷入110亿美元从美国数十家科技公司购买零部件，例如高通的芯片以及微软和谷歌的软件。为期90天的临时许可证到期后，美国公司将失去来自这部分的业务。任正非周一说，尽管华为会受到资金影响，但华为不会减少研发，也不会大幅度裁员。中国官媒和朝鲜官媒6月17日证实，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将于6月20日至21日对朝鲜进行国事访问，这将是习近平上任国家主席以来第一次出访朝鲜。法新社记者表示，日本大阪20国峰会召开前一个星期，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到访朝鲜引人关注。新加坡海峡时报6月17日报道称，据一位平壤的消遣室透露，是北京急于在习近平和川普 G20 接触前安排这次对朝鲜的访问。据悉，美朝关系近来也十分的糟糕，第二次美朝领导人峰会无果而终后，两国的核谈判也陷入了僵局。中国吉林大学的国际关系教授王生说，这次访问是中国在中美贸易战背景下加强邻国外交的一部分，此举也是为了向美国清楚地表明，无论是在东北亚还是在诸如 G20 这样的多边场合，中国的角色都不可忽视。法国《费加罗报》表示，二十国峰会召开之前，中方宣布习近平出访朝鲜，其中的意义是重大的。悉尼大学国际关系与政府学院中国政治专家袁京东接受法新社记者采访时表示，中国在此刻安排这么一次外访是要发出一个信息，这个信息就是不可忽略中国，中国可以发挥非常重要的作用。法新社表示，习近平可以利用这次重要的外访，在中美贸易战中把它当成和美方讨价还价的筹码。香港时间6月16日晚上7点，香港金钟海富中心对开下阙道全部行车线，继续挤满了参与反恶法大游行的市民，占据所有行车线。不少人亮起手机灯光，犹如点点烛光。游行人士又让出了一条行车线，让救护车、巴士等通过，情景犹如摩西分开红灯一般。香港市民继续齐声高喊“香港人加油，林郑下台”。下午5点，铜锣湾鹅颈桥也有市民拍到救护员将晕倒的市民送往救治一刻，本来挤得水泄不通的人群，忽然像是圣经中的摩西分开红海一般，让出了一条宽阔的通道。网民帕祖鼠伯伯形容情景犹如奇迹。林郑说：“我们是暴徒，我没有见过这么有序、有爱、有理、有节的暴徒。”万维读者网博主特有理今日发表题为《香港民众撑起了全世界华人的尊严》的评论文章。文章说，必将载入史册的香港6月9日和6月16日反送中条例大游行，为全世界的华人撑起了应有的尊严。文章称，民族的积弱首先源自于精神的萎靡，尊严的低下。一个失去尊严、不敢追求尊严的民族，不但自己干不出什么有尊严的事情，也更获得不了他族的尊重。幸运于成为人类近代文明的着力点，香港民众始终保持了维护自身尊严的精神力量。从1989年为大陆六四运动发声，到2019年为自己的尊严抗争，香港人民成为了民族尊严中的中流砥柱。文章分析说，国际文明力量的警醒也是香港反送中运动能够取得阶段性胜利的外部关键因素。若没有暴力政权对国际文明力量的忌惮，几百万港人在和平理性也抵挡不住拥有14亿人口基数的野蛮政权。正是因为暴力专制的社会体系是资源并吞的运行模式，一旦这种力量足够强大，必然会对以资源分享为基础结构的文明体系造成重大威胁。国际社会从1989、1964的绥靖到30年后坚定支持香港民权运动的今天，终于意识到了利用专制市场而牟利的反噬威胁，终于看到了专制体系对文明社会的侵蚀和传导。中共暴力专制模式对世界的渗透，使现代文明体系中的污垢得以全面现形，新的文明思想正在迅速发展之中。香港反送中运动正是世界新文明的启明星，这是世界文明综合发展的结果。有人说要让子弹飞一会儿，还有的说一国两制还剩不到30年，但特有李博主觉得很可能用不了这么长的时间。他认为，从香港民众的素质来看，从世界文明格局的发展来看，能够使中国人具有尊严的一致已经不远了。以上是今天的万维读报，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